这个澳门的菜场你们见过吗？今日达达嚟到红街市门口开咗几廿年嘅呢档牛杂档。哇，又在大排场了。阿叔，你哋开咗几多年啊？50几年啦，我睇咗生意大做过噶。哦，已经传到第二代。第二代啦。每天几点钟开档？3-5两点。 看到我口水都快出来了。这个白粥是用来干嘛的？白粥加醋啦，加咗牛杂。哦，牛杂粥。澳门的牛杂最有特色的就是这把剪刀，几乎做的都是街坊邻里的生意。这一代吃完，再下一代来吃了。这么大一份，40块。澳门呢，大部分的牛杂不好，是不会有芥末的，但是它这边有芥末，试试什么味道？ 其实澳门牛杂跟着这个它要放芥末出来，那就这样子。那你之前怎么不告诉我？咖喱牛杂配这个样子，牛脆骨就是牛的头啊。澳门我是没见过，反正这里有。好脆，而且呢，口感是非常丰富的。对。只有路边摊才能感受到市井街气。澳门很多路边摊一开就是几十年、半个世纪的。 你可以看，前后左右的全部都是50-60岁以上的街坊。你嚟呢度食粥啊？唔耐啊，行过路个味啊。像大家来澳门旅游呢，真可以来这种街市，真正一些好吃的美食可能就藏在街头巷尾，但是你们要花点时间和精力来感受一下。